式装扮等，一同参与彩街游行，展现传统艺阵的当代风貌。现在我们所有的舞者呢在进行彩排，所以邀请大家，邀请你的亲朋好友，今天下午4:30的时候回到我们的归仁十八路，正式欣赏他们的演出哦。团队，请问有没有人知道他们是谁呢？张大眼睛看看他们。
为东南亚的太阳马戏团，让我们拭目以待。那么现在呢，在我们现场进行的是下午4:30的彩排。那么现在正在我们定点一彩排的团队是来自于宜兰的无独有偶工作室剧团。那么邀请大家在下午4:30的时候可以回到我们的现场观赏我们的正式演出。为大海和大地。